哎，小黄，在这儿有啊？哎，哥，你走哪里？这嫂嫂回来了，咱吃个简体的蛋，晚上没得来吃了。要得，上我们打火回去把收拾紧。本来没得钓两个鱼也吃，鱼没钓到。来，鸡杀好了，我们先把它弄来宰一斤。这个老母鸡肥死的很呐，弄来整个清炖。这个老母鸡吃了不人了。我把火给我烧酒，我把鸡炒一下，炒一会儿来炖的香点。好，好，锅烧来了，温倒一点点油就可以了，把锅给润一下。好，把鸡打开。一块卷子在里面吃好吃，我们把青笋给它炒干就可以了，直接把它舀在砂锅头炖。我们直接加水炖，多喊点水，你老母鸡多炖一会儿。我们喂的差不多了，来加点盐。你其他啥子都不用放，那个土鸡是带鲜味的。哎呦，好了哟，闻到香得很了。嗯，好香啊！来点葱花。媳妇，你先舀汤，我先炖嘎嘎啊。要不要整碗汤嘛？我有汤会。小红，你先舀。吃个抓起来吧，来等哥哥吃，等他听着。今天简直出去多挣点钱。哎呦，他多花点钱回来。我帮他吃一样的。那汤是安逸汤嘛？嗯，很鲜。你看我天天下来烧火，你天天下来盛饭还差不多。我烧了火就嘎嘎吃吧。要知道那个鸡汤仔要起来放碗饭，这个汤鲜得很。汤真的是绝了。